这块6-7米高的石头矗立在绝壁之上，时而在云雾中若隐若现，虚无缥缈；时而在蓝天白云的映衬下遗世独立，犹如一个翘首盼望的美人。这座山峰因此得名神女峰。神女峰又名望霞峰，是巫山12峰之一。自古以来，历代文人为其留下了无数的诗篇，或深情，或哀婉，或迷离。让人对他更为熟知的是一代伟人毛泽东的诗句：“截断巫山云雨，高霞出平湖。神女应无恙，当今世界书。”10多年前，三峡水库蓄水，高峡成为平湖。当地人在山岩绝壁上建起步道，使旅游者能够从江边涉级而上，登顶神女峰。借助无人机的视角，我们得以第一次环视它的身前身后。在刀劈斧削般的悬崖绝壁之上，竟然安放着这样一个突兀而来的纤细柔美的精灵，让人不得不感叹大自然的神奇，感叹这种自天而降的大美景象。神女峰下的这个村庄名叫青石。三峡水库蓄水后，新的景观形成，青石村成为人们仰望神女峰的最佳场所。曾经以捕鱼和种植为主业的当地农家，现在办起了农家乐，经营旅游，步入小康生活。附近的神女溪得天时地利之便，也吸引了很多游客。从青石村往下游方向10几公里，有一条不起眼的小河，叫做边玉溪，但人们习惯上称其为边鱼溪。这或许只是一个平常的溪流和峡谷，它的特别之处在于，这里是湖北和重庆的分界。所谓边域，意思就是重庆和湖北的边界。在这附近曾经有一块楚蜀鸿沟的清代碑刻，现在已淹没在水下。以边玉溪为界，下游属于湖北省巴东县，上游属于重庆市巫山县。从更高的空中俯瞰，现今的三峡地区布满了很多峡谷，最为人们所熟知的就是总长度为193公里的长江三峡。从湖北进入重庆，依次为西陵峡、巫峡和瞿塘峡。它们形成于数千万年前的造山运动。三峡地区位于中国地势第2和第3级阶梯的交界处，坡度陡，落差大，形成了切割力度很大的水流。像那个悬崖边上的很硬的岩石，大多数都是石灰岩，它硬，它就容易直立。水流对它的不仅是一个冲刷的，它还有喀斯特的作用的过程。地壳一抬升，它就切割，一切割下去，它就形成悬崖了。然后它继续往上面倾蚀，又遇到硬岩，然后它又切下去，这样就形成了峡谷。大自然的伟力
形成了绝美的风景。而人类活动的沉淀，又为这片大地叠加了文化。1200多年前，李白在这里顺江东下，一首诗成为千古绝唱：朝辞白帝彩云间，千里江陵一日还。两岸猿声啼不住，轻舟已过万重山。李白是三峡的过客，而他的好兄弟杜甫却在瞿塘峡边的奉节住过3个年头，写下了“无边落木萧萧下，不尽长江滚滚来”等等著名的诗句。这些万世流芳的篇章与千古江山交相辉映。继续抬升我们的视野，能够清晰地看到，在四川盆地的东部，也就是现今的重庆地区，布满了连绵的大山，形成了重庆与外界的天然屏障。大娄山是四川盆地与贵州高原的界山，是乌江水系和赤水河水系的分水岭。如果说每一座山都是一部书，那么金佛山可以称为一部百科全书。金佛山位于大娄山脉北部，地处贵州高原边缘向四川盆地的过渡地带，主峰风吹岭，海拔2238.2米，是大娄山脉的最高峰。金佛山完整地保存了古老而有不同地质年代的原始生态，构成了一幅磅礴立体的自然画卷。在中国喀斯特地形的分类中，重庆喀斯特被作为单独的一类分列。独特的喀斯特地形构成了重庆独有的山形地貌。古代的重庆人利用这些地形地貌，构筑了历史上独一无二的堡垒。宋蒙战争时期的山城攻防体系。鲜为人知的是，风景如画的金佛山也是宋蒙战争时期的重要战场之一。龙岩城位于金佛山东北路，与合川的钓鱼城齐名。龙岩城海拔1784米，三面绝壁，只有一条独路可上，是黔北到渝东的必经之道。天城已空，万州天生城。天生城位于万州城区西北，因山势雄奇，平地隆起，四面悬岩，自然成城而得名。南宋山城攻防体系中最重要也最著名的山城据点是合川钓鱼城，这里上演了宋蒙战争中最激烈的一幕，在史册上留下浓重的一笔。合川军民凭借钓鱼城天险，历经大小战斗200余次，打死了蒙军前锋元帅汪德臣和蒙哥大汗，创造了守土抗战36年这一古今中外战争史上罕见的奇迹，对中国历史产生了深远的影响。随着嘉陵江、曲江和虎江两岸很多这个城就形成了一个体系。方山地貌，什么叫方山？就是顶是平的，崖是陡的，就像自然的一个城。江山为城，以江山为兵，这是一个很高的智慧。那就要对仰观俯察、向图山水，对地形地貌有熟悉到无以复加的程度，所以才有整个一个规划建设，就是整个山城的工荒体系。山水地形的阻隔，人民的智慧和英勇，将重庆锤炼成一座英雄之城。山和水也构成了重庆城的骨架和血脉。渝中半岛是重庆的母城，
它兴起于2000多年前的八国时代。从古到今，重庆都是以渝中半岛作为它的核心。渝中半岛紧邻两江，有着天然的20米左右高的断岩。显然，这种地形不利于农业为主的生产方式，人们的饮水、生活也不方便。但是进入阶级社会，就是有对抗的时候，那就非常好了。它就是一个天生重庆的概念，所以整个渝中半岛就是一个天生的城。金城汤匙，天生重庆。在历史上的很长时间里，重庆城主要局限在两江包夹的半岛中。在古代典籍中，八子国被形容为片叶浮起，中间隆起的山脊叫做大梁子，也就是现今的新华路一带。它的两侧是多条通向长江和嘉陵江的沟壑。重庆的街巷基里都是以大梁子一线为中间线，长江一线、嘉陵江一线构成3条最主要的街道。这是古代重庆城的基本骨架，这种格局维持了上千年。近几十年来，重庆的规划和建设突破了传统的空间概念。我们必须借助更高的高度，才能更好地理解重庆城的现代空间。在更高的空中，我们可以看到一些独特的地形地貌。重庆主城及周边地区分布的这些山脉，与河流依次平行排列，地理上称为川东平行岭谷。这是地球上特征最显著的褶皱山地带，与美洲的阿巴拉契亚山、安第斯落基山并称为世界3大褶皱山系。为什么会平行呢？这和它的地质构造有关系。在四川盆地东部的话，它的地质构造就形成了隔挡式的宅纵，是东北到西南向的，这么就形成东北到西南的4条山。山和山之间就形成岭谷，这就是宅纵。在地质构造上边叫做川东平行岭谷。像这样一个在山地里边，在大山大水所分割的这么一个自然环境里面，形成这么一个几百万人口的特大城市，这个还是可以说在中国是唯一的。重庆所处的平行岭谷区是世界上最典型的褶皱山地，其中明月山、铜锣山、钟梁山、缙云山4山之间的丘陵地带，集中了重庆主城主要的城市建成区。2条大江切割4座大山，这样的自然环境曾经是重庆城市建设的巨大阻碍。重庆就在这样的环境中开始生长，临水、靠山、突破、穿越，从渝中半岛开始向外扩展。重庆的城市建设首先突破江河，蔓延至2江4岸，又突破大山的屏障，以公路、桥梁、隧道、轨道勾连起重庆的各个板块，使重庆成为一个现代的立体的山水城市。城市空间的突破是从桥梁和道路开始的。
古代的重庆，无数的峡谷和河流阻断了人们的来往，也阻碍了社会的发展。渴望沟通，冲破山水的阻隔，一直是重庆人的愿望，也练就了重庆人坚韧的性格。重庆的先民建造了大量的桥梁，现今登记在册的古桥依然有800多座。因为重庆的山多，石头多，再加上修石拱桥呢，施工比较方便，所以重庆古桥的主流是石拱桥。里面比较典型的，就是现在还保留了最古的古桥，就是永昌的世纪桥。世纪桥建于北宋年间，距今近1000年历史。世纪桥总长110.5米，宽7.8米，高8.5米。世纪桥开始是用于行人，1929年改为公路桥，使用至1997年，成为重庆古桥的代表。比古人建的古桥还要古老的是重庆的天生桥。天生桥，顾名思义，它是天然形成的。由于自然的力量使岩石风化侵蚀，形成了拱形或者梁形的一个桥状结构。重庆山多水多，形成了很多天生桥。比较有代表性的是武隆的天生三桥，已经被认定为世界自然遗产。风雨廊桥也是重庆桥梁的一个特色，下面是桥，上面是走廊，在重庆古桥里占有一定比重。这种桥可以通行，也可以赶场休息交易，是人们聚集的好地方。这是重庆一个独特的景致。这座桥叫做毛溪偃月桥，建于清道光年间。透过这座古老的石桥，现代化的大桥跨越了古代先民视作天堑的长江。桥贯通了过去和现在，也连接着未来。重庆更是一座现代化的桥梁之都。重庆现有各类桥梁13000多座，是名副其实的万桥之都。其中高速公路桥梁有近3000座，嘉陵江和长江上有大桥近60座，数量和密度远远超过中国其他城市。早在10多年前，中国毛以升桥梁委员会就认定，重庆是中国唯一的桥都。世界上桥梁会分4种，就是梁桥、斜拉桥、拱桥跟悬索桥，只有4种。我们几千年来只有做了4种桥梁。那么这4种桥梁重庆都有，而且这4种桥梁重庆都做得很好。重庆的桥梁很齐全，而且都很漂亮。目前呢，长江上的桥，据统计大概应该在1415年左右统计，大概是85座大桥。那么重庆当时统计是36座，那就占了1/3还多啊。最近呢，重庆又启动了几座大桥的建设。长江上在重庆这个范围内，大概已经在40座左右了。那么按照这个格局的话，在全国来讲，长江上的大桥重庆是最多的。因此呢，都称重庆为桥都，确实不为过。重庆主城区的第1座长江大桥建成于1980年，又名石板坡长江大桥，
属于 T 型钢构桥，正桥全长1120米，最大跨度174米。在同类桥型中，它是跨度最大的。建成30多年来运行良好，没有经过大修，带动了重庆经济的同步发展，已成为重庆的著名景点。2006年9月，石板坡长江大桥复线桥正式通车，跨度达到了330米，这是世界梁式桥梁的第1跨度。在80年代以前啊，包括80年代、90年代初期，我们要花5年甚至10年才能够开工建成一座桥。但是随着这个经济技术的发展，以及就是城市这个的发展的话，这个交通铁路是必须的。我们这个建设的速度越来越快。目前我们手上同时在建的有6座大桥。在重庆已建成的30多座跨江大桥中，产生了多项世界之最。万州长江大桥，世界钢筋混凝土大桥跨度之最；朝天门长江大桥，世界跨度最大钢拱桥；菜园坝长江大桥，公轨两用预应力 Y 型钢构与中程式钢箱细杆组合式桥，居同类桥型的世界首位。巫山长江大桥为世界钢管混凝土拱桥跨度之最。现在，重庆正在推行一桥一景。桥梁不仅是交通工具，也是重要的城市景观。千丝门嘉陵江大桥与东水门长江大桥是全球首座双子桥，这里也是欣赏城市美景的绝佳之地。立体的重庆成为许多电影的外景地。哎呀，这个问题好难回答呀，志峰老师。我天天坐索道过江，居然从来没有看见过。也许是我太关注这个城市的风景了。由于重庆独特的山城地貌特征，轨道交通已成为重庆的一道风景线。重庆轨道交通2号线1期工程，是中国西部地区第1条开通的城市轨道交通路线，同时也是中国第1条建成通车的跨座式单轨路线。跨座式单轨只有1条轨道，特点是适应性强、噪声低、转弯半径小、爬坡能力非常强，非常适合重庆的山城地貌。目前，重庆已开通了轨道1号、2号、3号、6号线，运营里程202公里，里程长度位居中国内地第5位，中西部第1位。2号线在半空中穿越繁华的商圈，等钻入地底，岁尽而天日重现时，已是这条全程13.6公里的轻轨线上最美丽的景致，也是多部影视剧取景的路段。随着飞驰的轻轨移步换景，山水重庆不断地呈现出不同的形态。
重庆轨道交通3号线是重庆轨道交通线网中最繁忙的路线，是中国西部地区第一条开通到机场的轨道交通路线。3号线全长达到55.5公里，成为世界上最长的跨座式单轨交通线路。从重庆主城区向外延伸，重庆构建了3环10设的高速公路网络。1990年，重庆市第一条高速公路成渝高速公路开工建设，拉开了高速公路建设的序幕。1994年，长114公里的成渝高速公路重庆段建成通车。1997年，重庆成为中央直辖市，重庆加大了高速公路的建设力度。由于特殊的地形地貌，重庆高速公路的建设难度大，对环保的要求也比较高。特别是在渝东南、在渝东北的大山里面，这些地方呢，它生态特别脆弱，环保要求很高。所以说我们在高速公路的勘察设计当中，要环保选线。我们把这个道路啊或者公路啊，用高架的办法，在峡谷里面摆在峡谷里面走，啊，这样的话既不碰这些生态很好的边坡植被啊，不破坏它。那么呢，同时呢也躲过了那些雨水的冲刷，我们就直接在沟里面用高架的形式穿行，这样形成一个很美妙的一条曲线在我们山区里面。重庆有很多这个高速公路，会看到我们的所谓的我们专业内讲桥隧比达到了85%，比如说，也就是说，其实它没有什么路面，就是可能80%、90%，要么是桥梁，要么是隧道，称为结构物。武隆到水江高速公路，其中一段从白马到武隆，桥隧比例达到了97%。这一段有很多隧道群，桥梁连接隧道，隧道连接桥梁，被评为重庆市15大地标工程。这是体现了把高速公路轻轻地放入大自然，是高速公路建设跟我们人的活动、跟大自然和谐相处的一个典范工程。2007年，重庆高速公路通车里程突破1000公里大关。2010年，提前10年建成了2环8设近2000公里高速公路网。2017年，重庆建成高速公路约3000公里，其密度位居全国前茅，西部第一。所有区县都实现了高速公路或高等级公路连接，实现了4小时重庆的宏伟目标。重庆幅员面积8.24万平方公里，大城市与大农村、大山区、大库区并存。位于重庆西北部的潼南区，地处成渝经济区的中间地带。春天来临，潼南油菜种植生产基地崇勘镇几万亩油菜花竞相开放。每年一度的油菜花节开幕，大批游客前来观光。在这里，满眼都是望不到边的金黄。从重庆主城区出发，沿沪渝高速公路向东行进，穿山越岭约200公里，我们的视野豁然开朗。一块平坦开阔的坝子呈现在眼前，
这就是梁平坝子，面积达100平方公里。这是重庆第1大平坝，也是重庆重要的粮食产区。重庆农村更多的是山区，这层层叠叠、错落有致的梯田，加上点缀其中的村庄，构成了一幅生态田园画卷。这里是丰都县栗子乡，地势南高北低，三面环河，一面悬崖，独立成寨。得天独厚的自然条件，孕育了品质优良的栗子乡大米，也孕育了壮观的梯田景象。像这样的生态农业景观分布于重庆各区县。当前的重庆正在进行5大功能区域建设，其中的渝东北生态涵养发展区和渝东南生态保护发展区，包含了万州、钱江等17个区县，是国家重点生态功能区和农产品主产区，以及生物多样性保护区。新农村建设激发了农村居民改善生活环境、建设美好家园的热情，促进了农村面貌和生态环境的改善。各地把生态文明建设放在突出地位，把增强农业综合生产能力作为发展任务，因地制宜发展资源环境可承载的特色产业，着力涵养保护好三峡库区的青山绿水，建设生活空间宜居宜业、生态空间山清水秀的美好家园。让我们把目光从广袤的大地收回到重庆0公里。0公里是一个城市干线公路的起点，也是一个城市中心点的象征。重庆的0公里标志设在朝天门广场内，同色的圆盘上标注有方向和重庆市地图。渝中是重庆的母城，而两江交汇的朝天门是半岛的中心。重庆从这里发端，走过了近3000年历程。从当初如片叶浮起的八子国，走到了现今的山水立体现代大都市。尽管重庆在不断变换更新着容颜，但其山城的特征始终没有改变。傍晚时分，跟随蜿蜒的车流，我们来到南山。重庆是一座美食之都，一座火锅之城。重庆火锅的规模，只能用航拍才能展现。你甚至无法命名这样的景象。整个一座山层层叠叠都是火锅，是叫它火锅馆、火锅公园，还是火锅山？这样的景象或许是中国的唯一，甚至是世界的唯一。南山是观看山城夜景的绝佳场所，同火锅一样，夜景也是山城重庆的一张名片。在世界范围内，山城并不少见，但如此大规模、高层建筑林立的山城重庆，
却带给人们最独特的印象。夜色中的重庆，展现出它妩媚温柔的另一面。要说山城呢，其他这些城市呢，那你数数它层次，大概3个层次左右，对吧？但是重庆呢，你很轻松数5、6个层次出来，就是它的纵深感特别好啊，这是重庆的一个非常具有特点的一个这个城市的这个空间格局吧。我们做一个灯光呢，我们更加重这个集群化。那么也就是说，我们如何在这个画面里边去表现我这一群建筑，而不是突出哪一个，这是它的一个特点。当然，两江游那个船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载体。比如说你把盾船啊，把这个游船你做的这个比较热闹，它整个画面就活起来了。在重庆的城市灯光设计中，桥是一个重要的元素，它的重要性甚至超过了建筑。白天，重庆呈现出阳刚的一面。重庆是一座站立的城市，有着全国密度最高的摩天大楼，已建成的超过200米的高楼有近40座，数量位居全国前列。他们用自己的姿态展示着这座城市的高度。重庆在不断刷新自己的高度，重庆人也在不断建设自己的人生高度。山水之都，阳刚与温柔并存，立体重庆，不同的面，有不同的精彩。